台视新闻全球现场来聚焦韩国人气女团 BLACKPINK 来台开唱，风靡全台粉丝。第二场演唱会今晚登场，而高雄市议院的主场馆同样是一大早就挤满了人，超过将近500名粉丝老早跑来卡位，要抢买周边商品。更有歌迷打扮成应援粉红棒来现场跳舞，要跟偶像一起嗨翻高雄。好，2号、8号、9号、3号已售完哦。人潮挤爆高雄市运主场馆，排队人潮延绵不断，根本看不到尽头，全都为了抢买 BLACKPINK 周边商品。那你们花了多少钱啊？知道不敢算了。可能2-3万有、哦、想说今天来排排看看可不可以买得到。原本在后面排，但发现那边好像排不到，换了一个地方排。大手笔买好买满，有人甚至前一天就漏夜前来卡位，不管要排多久都愿意等。也有人火速抵达现场，但还没到中午，商品就几乎全部秒杀。没买到应援商品的也没关系，不少歌迷身穿粉色黑色系服装，用穿搭直接霸气应援偶像。超人气韩国女团 BLACKPINK 的第二场演唱会已经准备要开始，大家也都拿着应援权，要准备来入场听女神唱歌。我喜欢 Lisa。 Lisa 你呢？我喜欢 Jisoo。 超级开心，应援金珍你一定要看到好不好？干脆直接打扮成应援粉红锤，大人小孩都超级疯狂。韩国人气女团 BLACKPINK 89号旋风来台，预估卖出将近90000多张票，还没开放进场，门口拍照的先拍照，跳舞的跳舞，扭腰摆出招牌姿势，等待的时间先过过瘾。韩国女团 BLACKPINK 这股黑粉旋风席卷全台，在台人气持续发威，女神魅力果然无法挡。记者陈品萧郑远告诉报道。